今年台湾国际人权影展10月22号开跑，结合线上与实体播映，搜集14部好片，规划失衡星球、民主镜像、人权现场三大单元，引发观影者思考人权价值。今年的一个主题的发想，其实是来自于国际博物馆日的启发未来这个主题。在启发未来，我们想到未来，我们其实就会想到的是有趣，想到的有趣最息息相关的其实就是环境。所以我们从这个角度把今年的其中一个主题定位在气候变迁里的探讨，失衡星球。我想这么多年来，我们已经见证了无数个因为极端气候而有的灾难，包括今年7月在欧洲百年一遇的洪灾，德国、比利时，对他们而言，这都是从来没有在德国发生的事情。所以我们其实已经在这样的一个经历当中去看到所谓天灾对于人身家性命的伤害，但是这些天灾它其实是人为的，也就是它并不是自然所带来的一个不可预期，而是人类的作为产生的一个恶果所带来的一个反扑。那目前倡议环境正义最坚实的力量，其实是来自于全世界各地的年轻人，因为他们已经看到了他们的未来其实是惨烈的，如果我们不在现在就停止我们的伤害，如果我们不在现在就补救。所以我们其实在今年的影片当中看到了许多年轻人的身影，他们对于环境提出了倡议，他们对于我们有权利的人，刚刚导演提到的需要做些什么，发出了很深刻的一个呼吁。用电影来谈人权议题，或者是用人权议题来分析电影，好，我想这件事情是这5年下来的不算一个实验吧，哈。我想对于我们诸多对人权议题有兴趣的朋友，或者是原本是对电影有兴趣的朋友们，这都是一种蛮新的尝试，而且是一个很不错的尝试。我们有越来越多的朋友愿意透过电影来理解我们人权的议题。我们希望透过这个电影的力量，透过这种文化艺术的一个载体，能够让人权这个其实是很沉重的议题，可是是我们每一个人都一定要去练习面对的议题，去把大家一起来讨论。受到疫情影响，影展从戏院移转至云端，消除地域限制，期盼更多人能参加，唤醒观众在日常中讨论人权。相关的映后座谈及聚落串联场次资讯，都可以关注台湾国际人权影展官网及脸书。记者吴允俊台北报道。